好，我们今天来玩一下 KX 的外蒙古。粉丝要求是让我们用这个恩情保持理智，并带领蒙古收复俄罗斯，重建沙皇俄国。这条线还是有点麻烦的，因为如果让恩情继续保持理智的话，我们就没办法变这个新蒙古帝国了。下面的国策都点不了，有点可惜。不过好在我们在占领地区中有一个和解的法案啊，这个法案能飞快的涨顺从度，那还是能玩一下的。开局没什么好说的，我们想要对抗俄罗斯得积攒实力啊。前期我们积攒实力的方法很简单，就是往中国这边吃地啊，能吃的全给它吃回来。主要是下面有一个至尊力量的国策，这个点完之后，我们正当化战争所需要时间减 75%， 我们完全可以靠自己正当化把周围全部吃完啊。如果我们拿下整个中国再去打俄罗斯的话，应该会轻松很多。因为这期视频比较危险，可能会剪掉大部分的画面，这也没有办法，我到时候看看能不能在其他地方发一下。为了增加视频过的几率，很多不必要的事件我就不看了啊。大家想知道的话，可以自己专门玩一下。开局这个指挥官没什么说法啊，我们选一个不扣稳定度的。为了让这个恩情继续保持理智啊，我们只能在这边选择第二个选项，这样的话成吉思汗二世就不会诞生了。前期还是比较着急点战争线的，因为周边的国家都没什么部队，我们可以随意跑马，所以右边的这些军功不着急拿啊。不过下面这个恩情掌权给的2个 buff 还是先拿一下。经验送的点数先改个伊布师出来，方便我们跑马。伊布师造好了，我们先放在西边，因为决议里面有一个平定西部匪患，我们需要点一下。关于将领的清洗没什么好说的，全部洗掉，因为他们会掉我们的稳定度。我们恩情本身就是元帅，将已经够用了，所以没必要再更多的将了。国策点完的一瞬间，我们这边就自动开战了。可以看到 AI 的部队连前线都填不满，而且黄条都是空的，我们想跑马真的随便跑啊。所以这边就不多演示了，大家可以脑补一下我们跑马过程。好，大概到了这个36年的6月份啊，我们就已经把西北这一片全部给跑完了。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在占领法案里面开这个和解了。关于左下角的这家可能不是很好打，我们的方法也很简单，就是很经典的退避三舍啊。我们先把它放出来，然后绕它。当 AI 的部队跑出来几格之后，自然就不够填线了，这样我们牵制住它，然后侧翼的部队绕过去即可。两边都是一样的策略啊，直接给它牵制住，然后快速部队从侧面进去。就这样，我们利用跑马，在36年的8月份已经拿下大半个中国了。之后就是往这些工厂多的地方打了。当然，我们也可以想办法往中亚地区发展，毕竟这边都是无主之地啊，我们随便跑的。好，这个至尊力量点完，我们就再也没有羁绊了，所有国家全都可以正当化。而且 KX 这个模组里面 AI 应该没有什么保毒倾向的，所以我们基本上周围的地随便吃啊。感觉他这个国策的意思就是让我们奔着酋长去的，因为他给的这个顺从度增长实在太多了。接下来怎么吃，大家可以简单分析一下啊。首先日本保的这几家我们不太好吃，我们可以先把什么清政府延老西打一顿。这边我们先试试左右开弓吧，毕竟正当化一家需要的时间并不长，而且他们的部队都不多，想跑的话也不难。这个外阿穆尔居然要和我们结盟没搞懂他打的是什么算盘。考虑到外阿穆尔部队还是比较多的，我们可以先同意情况不对我们再直接跑路，说不定前期还可以利用他一下。看样子是我上当了，所谓的结盟只是互相保毒加给军通我要这个有啥用？我还以为可以拉他来打仗呢。接下来国策主要就是把这些军功能拿的拿一下我们还是比较缺军功的，人力倒不缺。关于它里面送的这些骑兵 buff 可以用但是加到顶也就那么一点点，所以不用特别在意。前期我们枪比较多，所有部队全部转成骑兵师吧，到时候跑起来也快一点。这边所有部队也都是以这个速度为主考虑到敌军的部队也挺多，所以我们依然是先往后拉一条线，等他跑出来之后我们再绕他。这边直接宣战。
好，很快我们的骑兵师就一头扎穿了这个阿拉什啊，一口气打到了阿斯特拉罕啊，这边算是俄罗斯的腹地了。可惜这边和左边这几块地并没有交接，不然的话我们一路打过去可以连上，这样从正面打俄罗斯会轻松很多啊。不过总的来看，我们现在离莫斯科也非常的近了。可惜的是我们并没有修铁路过来，所以这个补给站这边还是得弄一下。收拾完阿拉什之后，我们所有部队直接班师回朝啊，快速跑到山西去，我们去围剿一下延老西。延老西的部队也不够填线，我们依然是给它放出来，然后穿插它。这个阿拉什由于不属于中国地区，我们是没办法用和解法案来占领的，所以实在不行我们可以给它放一个傀儡啊。但是我怕俄罗斯有我们这个傀儡的宣称，主要还是它太穷了，我们捏在手上也拿不到工厂，不如直接给它放了。关于这个处理一党，我们直接拿稳定度啊，上面这些指挥官不需要。我唯一没搞懂的是这个终极武器这是怎么回事？为什么我们蒙古有2张核科技的卡？这是要我做什么？这个西部匪患可能刚刚部队动了没有完成啊，我们随便放点部队再做一下。很快就正当画好了延老西，我们可以挑下一个国家了。延老西部队还是很多的，所以直接包上去肯定没用。先退到河面前吧，不能退到河对面啊，可能会过不了河。先这样退一下，背水一战。想要更加接近莫斯科的话，也没什么好打的。强行打芬兰的话，我们这个蒙古没有海军，登陆不了，就算要了军通也没有用。那看样子只能舍近求远了，我们从中东绕过去，先打西瓦，再打伊朗，一直打到顿河。这边先宣战一下老西啊，看看他这个部队怎么包抄啊。如果太近了包抄不了，我们就再往后面退个2-3格，把他部队分散开来啊。像这边就太近了，那就先撤吧，往后撤远一点，都不要了这些地。感觉退到这边已经差不多了，再退要退到河套地区了。目前老西的部队应该已经分散出一些缺口了，我们可以想办法突破啊。比如南州这边，它明显兵不够填了，那这边的部队全调过来。然后上面这边应该是有一个缺口的，我们看看能不能从这边过去啊。其余地区有待观望，我们再搞点伊布师出来，随时准备放在前线。好，我们很轻松的就拿下了老西，接下来就是赶紧再去西边打布哈拉去了。打得太着急，忘了一件事了，就是修一条铁路过去，不然我们没铁路啊。这边连一条最近的吧。正当画好西瓦之后，我们再来正当画一下这个邓锡侯啊。这边我们居然有宣称的，直接正当画只要25天啊。我们的部队坐火车赶了一会儿，总算赶到了，这边直接宣战吧。我们还得召唤一下盟友吧。他家里面是没兵的，因为他的部队都在打那个什么斯坦国啊，我们可以直接偷家了。这也是为什么我要打他的原因，因为有人帮我牵制了。直接偷家啊！好，就这样，我们通过偷家光速拿下了这个中亚几个国家啊，只不过要和这个斯坦国分一下地，按他的分数肯定是抢不过我的，所以我们直接全吃啊。
考虑到这个斯坦国的名字可能会导致我不过审，所以我还是优先把它解决掉，待会儿再来考虑伊朗的问题。从伊朗的部队情况来看，他也没几个兵啊，我们随便打。不过我们现在要回去先打一下四川了，这些地区我觉得也没必要专门占领啊，都不值钱，所以全放成傀儡吧。在部队前往四川的路上，我们就可以提前宣战了，让他部队先往外面跑一点，这样我们待会儿好跑马。尴尬的事出现了，我们刚把这2个小弟放出来，这个斯坦国就突然对他们宣战了，那我还得专门留一些部队回来跑他啊。看了一下冰箱里还有8个伊布师，我们库存里面枪还挺多的，那就陪他玩一下吧。我们伊布师直接招出来变骑兵师啊，然后反过来留几个师，再回头跑一下他。这边先不拉这个奥伦堡进战，等他周围的部队全部走掉，我们再直接开始偷家。下方这2个小弟都被他宣战了，但是不着急啊，我们先忍一手，等他把部队全部开出去，家里面也自然没兵了。出乎我意料的是，俄罗斯这么早就对顿河开战了，看来我们想从这边打过来的计划不太好实行了。这局没搞懂这个威尔穆尔在想什么，居然加入了日本啊，那有一点点难办了，可能待会儿还要消灭一下日本了。我们率先赶到的骑兵师已经和邓锡侯的部队遭遇了，这边不着急啊，先把这些线取消掉，然后我们看能不能从别的地方绕一下它。其实正面也是有缺口的，等他这个师走过去，我们就能过去了。最难崩的事件还是出现了，因为我和这个外阿穆尔是互相保毒的，导致我被这个斯坦国打了，结果他把日本给拉过来帮我打架了，我绷不住了。如果这样子都行的话，那俄罗斯待会儿打我这个奥伦堡，岂不是也能把日本给拉过来？这也太逆天了！这个川系军阀的部队怎么这么多？是开了吗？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多师呢？我感觉有点跑不掉他呀。不管那么多了，先把这个斯坦国跑了吧，直接冲锋。他家里面也没兵了，应该没什么悬念。我们偷家的话依然是光速拿下，只不过这个四川不是很好办啊，我们可能还得再往后退一点。这下碰到硬茬了，还真顶不住他。右边这2个补给站是绝对不能让的，左边全让了，把他部队稀释掉一部分，放到最左边去，这样的话我们正面好突破。很快我们的骑兵军大队已经集结完毕啊，这么多骑兵打他最薄弱的地区应该是能完成突破的，我们可以试一试。好，最后我们还是很轻松的拿下了这个四川啊。接下来的话可以考虑去打一下俄罗斯了，不过我们现在装备火炮并没有产多少，所以可以再积攒一下实力啊。如果我们还准备接着打的话，可以打一下这个湘系军阀或者滇系军阀。现在打这个清政府的话可能有一点难度，他部队比较多，跑起来稍微麻烦一点。目前来看，我们离这个重建沙俄还是比较远的。这集就先录这么多吧，下集我们接着打。